柯师傅今年50多岁，之前在杭州新坐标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做电工。去年7月11号，他买完早饭，骑着电动自行车准备进入厂区。头盔戴了2年了，然后呢比较糊，对吧？我呢就顺手呢拉在手上骑个电瓶车的，我拉在手上呢，我呢骑电瓶车还骑在这个位置，骑在这个位置呢被没有到厂区，然后呢被保安看到了，保安呢就喊头盔不戴怎么样啊？我呢已经就点头哈腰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，我马上呢就把头盔戴起来了。当天公司就对柯师傅没戴头盔的行为进行了通报批评，记过处分，当月绩效等级降为1级，且不参与当年年终奖分配。绩效奖有多少？这个我不清楚，绩效奖大概1000多吧，具体扣了多少我不清楚。年终奖有多少？对，年终奖我来的时候呢，他说，这里面你借一点对吧？然后这里呢，年终奖呢有12000到15000。12000到15000这个东西是写进合同还是？没有，口头承诺的，而且每年都有的是。柯师傅说，他是去年3月份入职的，还没拿过公司的年终奖，自己没戴头盔是不对，但这样的处理太重了。我合同已经拉来了，没有说头盔没戴要罚全领年终奖，我确实不清楚。我说警察叔叔逮住，第一次是警告，对吧？然后呢，第二次罚款20块钱，我跟他说你可以罚，你罚，你说为了我的那个人身安全，对吧？我承认这个确实是我错了啊，这个东西呢毋庸置疑的，对吧？但是你全年的年终奖取消，对吧？我觉得很不合理。通报批评上说，柯师傅违反的是员工行为规范管理制度中的2.6条。记者看了一下，管理制度中并没有这一条，但在记过处分项的第5条安全规定中写着，在驾驶电瓶车或摩托车时，需遵守交通法规，并正确佩戴安全头盔。被记过的员工当月绩效降为1级，且不参与当年年终奖分配。劳动合同上约定，奖金包括但不限于年终奖、高温津贴、通讯费等，均系公司给予员工的福利待遇，不具有劳动报酬性质，乙方无权要求甲方支付，甲方有权单方自行决定是否支付乙方以上福利待遇。沟通都没办法的，他说这个东西你不是你一个，他说没办法的，已经那个出来了，就没有办法改变的。我工资本身就不高，对吧？我们打工本来就非常非常不容易，对不对了？那么我们就指望就这里够年了，对吧？去年12月30号，柯师傅签了一份离职申请单，离职类型是个人辞职。按照当初的承诺，我也有一笔年终奖的，对吧？但现在啥东西都没有了，就而且给我这么重的处罚，所以感觉都憋屈。然后你就签了那个自离职。对，他们拿来让我签。这个叫他联系嘛，有人他联系好我放进去，有人来接他们放进去。要这个师傅自己打电话。哎，你们不能帮忙联系一下吗？我联系过了，他们说什么？什么？这个东西他们有人来对接的，我放进去，我们会没权利。现场，柯师傅拨通了公司一位负责人的电话。这个怎么能不能再那个一下呢？通融一下呢？你已经不是我们的员工，没有必要了，好吧？哎，喂，你好，徐总。再打一下，挂掉了。再打过去，对方就不接了。记者用自己的手机拨通了号码，也没有联系上。发送了短信，截至发稿，没有收到回复。柯师傅到杭州市余杭区劳动保障维权中心反映了情况，工作人员表示会先约时间帮双方协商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